后来有时候我妈妈就跟我讲说，你会生病，不要意思说，随着你的那个不要那么刺激的去做什么工作呀。后来也可以讲说是也可以说比较宠，因为我是老大，那我哥哥是老大，所以他要承担很多，也要帮我父母亲啊什么这样子，这样比较会身体比较不好。后来我从1年级一直到国中3年级，对，9年的教育。因为我很会身体不好，就很会生病。如果说我生病的时候，我妈妈都会到卫生所去拿药。她跟我讲说，说阿盖你去打针，我说我不要，为什么？我说我要上学，因为我如果说不上学的时候就没有请什么假。后来9年当中我就都没有请假过，我就领了那个勤学奖。后来我就在想说，我妈妈就跟我讲说，因为你这样很会生病，所以没关系，你就吃个药。本来要带我到那个屏东去看病啊什么的。后来我们8个兄弟姐妹，因为我妈妈需要我们好好的读书，他们为了学会。如果说我妈妈，像我们这样没有学会的时候，我妈妈就跟我们讲说，你们去山上你们要去帮忙拔花生啦，还要帮忙他们做什么这样。而且我们在4点的时候，有时候还去背生姜。像礼拜6、礼拜天我们都没有休息，因为我读书是半天嘛。后来我们去背生姜回来才有学会，因为我就在想说，对了，父母亲这么辛苦，还要帮我们这样的抚养那么大，是还好，我们这些父母亲的孩子都蛮有成就的。因为我哥哥老大，他是军人退伍的，到中校就退伍。后来我的高中之后，我那个妹妹她们也在读书。像我那个弟弟也是警察，刚刚退休。那像我们这些兄弟姐妹，这样父母亲这样的栽培，我也是蛮欣慰，也蛮不错了。得到父母亲这样子，有父母亲在天之灵是安慰我们兄弟姐妹。所以我在成长当中就是这样子，陆陆续续读过的，也不是很穷，也不是很坏。就平平的这样子，中等的生活啊，因为我父母亲不幸的都是这样子，都没有好好的读书这样子。那后来我在毕业了之后，我当了小姐，当了2年，我就嫁给我的老公。大概在民国64年的时候，我们就来了台北，就这样的。那我生了3个孩子，现在要得到5个孙子了。就这样好了吗？这是北部的那个很挺够钱的。这么快就好了，对，还想再听下去，没有征兆好了吧？真的，对，我是说已经过了。对啊，听到那个部落的生活都很有感触。你看，像我其实看我们像这样子来都市的我其实比你们在座的每一个都穷。有时候都觉得那个国家如果没有给那原住民减免的真的读不起书，是读不起。就算这样减免了也读不起书，是真的，看不出来，但是真的是这样的。对啊，就像之前很用功读书才有这样。也不知道可是像我在读硕班的时候，我妈妈跟我说一句话，我到现在印象很深刻。就可能迁移到都市比较没有这个问题但是可能我们从台东那里就比较远，山上比较远。我们都是女生嘛，对不对？我们应该会希望说，如果自己孩子可以再继续读的话，你应该会读的吧？也不一定因为有时候家里是真的，像我姐姐在那个花莲的凤林跟山上面教书的时候，其实国中的学生就会被家里要求不要再念书了。所以你看
到这个现在这个年代，然后我那时候在准备才刚考上硕班的时候，我妈会跟我说女孩子啊，为什么要读这么多书？不用再读了。然后就是这个不是以前年代的事情吗？可是现在其实都还在。所以从等一下大家讲的生命史当中啊，你可以多分享，就是以你自己女性的观点出发，不管怎么看家庭、看你以前的生活，还是看你家人给你养成的那个生活，或是那个习惯啊，或者那个思想，那个都可以谈起来。因为我们谈的是以前过去怎么样影响的啊，你不要害怕说那跟现在怎么样，就可以大方的再谈。那我们已经搞多了，1、2、3，3次有来吗？这样没有4个，第4号4个4个3个，那个多了3个吧上一次来的就对啊，是3个新来的嘛哈。那我们要不要请他们自我介绍一下？啊，是啊，我们认识哦。再给我不要。谁也想知道？花个2分钟介绍就好了。介绍一下介绍啊。你是哪里？不用，我是来自桃园县复兴乡的泰雅族叫张玉梅。我来台北呢，64年的时候就到台北来了，现在已经很多年了。我不会加了，不晓得多少年。而且我到台北来的时候呢，我一直很少接触到原住民这一块。我都是在汉人的公司里面。因为那个时候呢，我是中立高商毕业的，到了台北之后呢，就一直做小会计所以原住民这一块呢，我很少接触。在97年的时候呢，公司倒闭了，我一直以为说我可以做到退休这样子可是不从人愿嘛后来呢，还是我先生告诉我的，我跟你们讲我先生不是原住民，他是大陆人他是从大陆的外省人那个时候呢，为什么会认识他呢？因为那时候我64年毕业的时候我还没有毕业，就很多人来求婚了。我妈妈说，那个家的人不错财产很多那个家人不错你嫁过去一定会很幸福，会有饭吃这样。我心里面在想，我才高中毕业，我外面的世界我都没看过，你就叫我嫁人。我最记得我6月24号毕业6月27号我就到台北来了，逃婚了。那个时候我不要那么早结婚，刚好姑姑在台北所以呢，我比较幸运一点，就是说，因为我高商毕业，那时候30几年高商毕业很好混随便去找工作都有个小会计可以做，然后做到97年的时候公司倒闭，我先生就告诉我说，那个时候他在参加扩大就业方案，他说我也不知道有原民会这个地方，我根本都不知道，你知道吗？我先生说。你们原住民在台北很多资讯又可以帮忙介绍工作。我说真的，我说在哪里？他说台北市政府他就这样讲。我说我就查104问台北市政府原民会这样子，查到了。我说我现在失业，我要找工作，我这样跟他讲他就说你知道凯达格兰文化馆吗？我说我不知道，我说在哪里？真的是什么都不知道。后来他就告诉我，他说。那个时候是11月嘛他就跟我讲说，不过现在这个方案已经快结束了你要的话可能要过年后，你留下资料这样子。然后那个时候呢，我来台北做事，一直做，就是在家里休息了3个月。后来过完年之后就通知我来面试，很幸运的我就被录取了，然后就一直到凯达格兰文化馆，一直到现在。然后呢？又知道说又有乐龄这一块所以我就一直在原住民的这个区块没有跑掉了这样子好，这是我来台北的经验谢谢。没有想到我的故事，我先介绍我的名字。我是来自于台东阿美族，我的名字叫陈秀香，谢谢。很简单，我们这边很多台东来的，我也是。
叫叶桑美，我来自花莲，台北过去。想到这个肉饼，我过去就是教学生，教学生在这花莲都过到辛亥投降啊、望山啊，那个很多分配别的地方大埔投降，中埔投降就这样。那这个肉饼一直都有，只不过因为我分配到学校去。那我在小的时候，我小的时候都在医院工作，在中山医院救健诊疗所上班。我上了32年，32年以后才跑到台北。到台北就接触也是美语教育那个，我就进山教授开始。后来肉饼这个就是才欢迎3位哈！我说在座每一个都是高知识分子哈，很厉害。我来自花莲，我是泰鲁格族，是嫁给阿美族就变成阿美族。就跟着我不晓得耶，但是投票的时候要投票什么的时候，我本来要回花莲秀营，我的父母那个票是阿美的，我就又回去富营瑞穗乡富营那边投票，我才知道说我是阿美族的族辈了，媳妇儿了，我是在这里当志工，大家都认识，认识了很多，所以在这里相处的都很好。好，谢谢。刚刚来的吼，我们今天要谈的就是离开部落前的生活，就是讲自己原本生下来的那个地方的那个生活，原本你一开始生出来部落的生活就好了。因为我们这个讨论主题叫都市原住民迁移史嘛，以后才来讲你怎么样移动到都市的过程，就一层一层的这样讲吼。那现在我手上最可爱的麦克风是要交给哪一位？你的麦克风没有声音。我不知道。有大声，不要拿麦克风。不要哈。根本就没有声音。坚持可以更大声。我上一次有来过了啊。有知道，我记得。然后我讲那个以前我为什么会离开我们的部落的生活，我都小时候。先讲生下来那部落的生活。离开现在还没有离开，还没有离开。部落的生活啊，你部落的你要讲说小时候，你就写小时候，对，不能小时候了，对啦，不能说离开部落。还没好，就我先来算的啦。好，我帮你抓一下那个重点，讲到哪边了哈。好。我以前在部落呢就是经常吃地瓜跟芋头，然后那个地瓜跟芋头是在哪边煮呢不是在那个房子里面是在那个房子的外面。我的印象在房子的外面有一个院子，反正那个小时候我们那个部落都是平房都是平房的话那个房子其实也不是很大然后就会前面都会有空地，那有空地的话我们就会拿一个很大的一个锅子然后就大家所有的亲戚就围在那个什么就围在煮这个地瓜，那个锅子非常的大不管你要煮竹筒饭还有那个我印象最深最好吃的就是那个芋头，因为那个芋头都很小颗很小颗，然后就丢到那个什么锅子里面，然后就用木材烧一烧熟的时候，就大家都不用筷子，都用手抓，然后就直接这样子剥来吃，超好吃的好就这个我有印象最深的就是说因为那种画面我到现在都还蛮喜欢的，就是你看那种家人的感情能够聚在一起，然后就是边吃边聊天然后另外一个印象就是结婚，结婚就是杀猪嘛杀猪就是分享就看到那个猪我就看有时候当然结婚的时候那个猪那个是大家一起吃另外就是说有时候要送亲戚朋友那个猪肉的话就会在也是一样在那个什么，就是在那个房子的前面就杀那个猪，然后就开始分咯，我就看他们这样子丢，就一人一份，然后就用那个什么，好像是什么很
大片的那个什么叶子哈，绿洲芋哎，有香蕉叶，香蕉叶，反正我的印象就是绿色的很大片的叶子啊，我也叫不出名字啦哈。然后就开始分，因为一头猪不可能，就只有四，反正它的那个分法我也不知道，就凭他的印象丢这样的，反正就平均就好了啦哈。哎，其实每一家吃，比方说是排骨好了，排骨可能有限，可是每一家分的话，可能就是每一家都一点点这样的哈。这个也是印象很深的。另外就是说，在那个房子，因为那房子不大，所以我记得那个睡觉那个床也不是很高。然后那个睡觉那个床呢，对不对啊？有时候你要去睡觉，还会看到猫也在那上面睡啊。对，就狗倒没有看过，就是猫啊，就在那个上面睡。我就那个时候小时候看到这样的，因为我讲了那个床不是很高，所以猫也会跳上去。然后那个床上哦，我的印象哦，就全部都是，因为我有问我妈妈说，那个时候你们睡觉那个床，那个盖的是什么？她跟我讲高山布，其实我听不太懂什么叫做高山布啊，因为那个时候他就是讲是说，其实以我现在来讲，我说那个就叫做我们现在就是讲织布啦，可是他们老人家讲就是讲高山布。所以我现在一直讲哦，我回去就跟我妈讲，我说妈，你下次不要讲高山布，你就讲那个是我们现在讲的，就是织布机织出来的啦。他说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长辈就是讲高山布，我就讲高山布，就是这样子讲下来哦。所以高山布哈，那现在我知道就是叫做我们现在的名称叫做织布。另外就是说好吃那个鱼好了，因为我们亲戚中好像也有人跟这个捕鱼这块有关，那个鱼。我不知道它是怎么个煮法啦，因为到我手上的时候就是很干，就有点像我们现在的牛肉干，超好吃的，你知道吗？那个鱼这样子剥一块一块，因为小时候也没有零嘴啊，那个拿来当做零嘴，那个过程是怎么样做我不知道，我只知道到手上是一块很硬的，然后你可以慢慢剥，慢慢咬，咬的时候可以就是慢慢的嚼，那个味道真的很香，天然的这个都是我小时候在部落印象蛮深的另外就是说，因为房子都是平房嘛，我的印象比较深。厕所不是在我们的房子里面，厕所要上厕所还要走一段路到外面的小一间就是另外做的小一间的那个厕所，然后就是你变成要上厕所，或者像我们现在不能讲说我想象嘛，因为我们现在厕所都在家里面。可是那个时候要上厕所，对不对？就是还要，尤其最怕晚上去上，因为晚上去上乌漆嘛黑的还要去摸到那一小间。不过因为住在那边习惯了，那个方位差不多都知道从前面出来差不多走几步要向左转就摸也摸得到这样子啦所以我就在讲是说因为主要是在讲那个部落的生活嘛，我就把那个部落的那个什么。讲出来，因为小时候像有时候人家会问说，你们看到纹面的会不会有什么那个？我说不会啊，小时候到处只要一出门，到处都是看到纹面的老人家，男生就是这个额纹跟乙纹嘛，女生就是那个什么额纹跟那个甲纹。其实说实在的啦，我小时候都不太懂这些，但是我不会怕。一直到我现在因为我就说我对原住民的东西蛮感兴趣的，回来去念的时候，我才知道说原来纹面还代表着什么意义。因为那时候是太小了，你大人也不会直接来跟你讲这些因为到我们这个年代已经禁止了嘛，已经禁止的话，他也没有讲的话，我就不知道。一直到出来研究跟这个什么，尤其是在凯达格兰文化馆做志工。做志工的话，你变成这些资料你都要知道很清楚。当很清楚的时候，你就对这个文化就会非常的说是很感兴趣。所以我现在就一直在回想，是说，我在部落的时候，几乎只要老人家我都看到都会有纹面。都会有纹面的话，其实基本上我不会怕，因为我的那个八姨跟我的八姨八姨是阿嬷啦，八姨是那个阿公啦因为他们对我们小孩子来讲都是相对的非常的和善，所以你说我会看到这个，我是觉得还蛮慈祥的啦。女生来讲蛮慈祥的，男孩子的话我也不会觉得说这个是这个是有什么对我来讲的话，我是觉得很普通啦，不会说是看到这个像人家没有看到的，可能那种的
带走的心情是不一样的。好，这个是大略我把它整理一下啊，就是说我小时候在部落里面的那个生活点滴。感谢分享。你那个好像那个原住民生活跟那个地瓜、芋头都脱不了关系哈。对。哎呦，我们小时候也是啊。如果像我外公啊，因为我小时候住在布农部落，他们要上山的时候、工作的时候，没有就是煮一大桶，什么东西都往里面丢。那么不管是孙仔什么，其他就吃那一大桶就对了。我们小时候住的家里也是跟你说的一样的。你这个年代还有啊？真的哎，我们那个时候还住过那个，不是，因为我们家真的不是很有钱，那个我们而且是租的那个，也有像那种木板拼成的，有没有？它不是有缝隙吗？你就是如果洗那个洗澡间有没有在那边洗澡？那个木板是这样拼的，你还看得到外面，你知道吗？我们有住过那种房子啊，然后这房子的旁边有水沟，有时候会那个黑黑那个有没有那个水渍吗？要像吸血虫那种就爬上来这样子。我们小时候在吃这种东西，真的。那这现在是对吗？这样对，这样对，这样。那个姐姐还在讲，就把重点抓在那个分享一下部落的生活就好了。好，不要，好。我的小时候的生活是在马兰，你们的卑南的隔壁。哦，小时候住在山上。啊，你住山上啊？对哦，我们是在马兰。那我的爸爸呢是个酒鬼。那我是从小被打到怕。然后呢，我小时候因为妈妈常看我们被打很心软，都会常常带我们出去田里，要不然就把我们丢到阿嬷家里。要走之前，他会煮那个地瓜，一锅的地瓜在那里。那我们因为妈妈去田里的时候要一整天，晚上很晚才会回来，他会事先把地瓜煮一锅在那里，肚子饿的时候随时都可以拿地瓜来吃。那时候阿嬷很老了，我都跟着阿嬷在一起。那回来的那一天就不会被打。回家的时候，爸爸就因为上班有的时候他在县政府上班，他就经常不见。那个时候常常跟酒鬼的人在一起，他对县政府的人找他找不到的时候，他就会被县委的长官信了以后回来就是把我们小孩子出气，所以我们常常都被打。那我小时候被打了以后，我妈妈就想说，你呀、就跟你姐姐一样，要好好读书，以后将来就不会就有公家饭可以吃嘛。我就想到这样子，那这样的话，我现在才几年级而已，我跟我姐姐比人差太远了。那好，我就想说好，那等到初中、国中嘛，国小一毕业，我就去考那个夜间部，初中最后一届的，我就去读夜间部。然后我白天都到睡前处上班，晚上呢就去夜间部学校，到东山夜间部上课。然后我就跟爸爸就脱离了。然后我的生活就是这样子。然后我小时候礼拜六、礼拜天爸爸会回来。没有上班，我们也不用上课，然后爸爸就带我们去田里去砍甘蔗。砍甘蔗的时候，因为很皮嘛，小孩子嘛不懂嘛，然后大人去砍甘蔗，小孩子就玩啊，玩了那个甘蔗也不知道怎么搞的，会有一个窟窿，那个洞一个洞，然后很多个小孩子捉迷藏，玩，然后我也怕了同伴们会把我们抓到，我就跳到那个洞里面去，一跳下去，哇！整个人都找不到我了，以后捉迷藏也找不到人了，我就跳在那个洞里面爬不起来，因为很小嘛，就没有办法爬起来。然后呢，爸爸想说奇怪，这个孩子一出去一整天怎么都没有回来，就去找跟他同伴的人一起玩，就说跟你们一起玩的那个小孩子到哪里去？他不知道啊，我们就捉迷藏，所以说他人就不见了，我们就分散就回家了。就晚上很晚，然后老农夫呢，就也是去从那个水沟里啊，要准备回家，就听到说，奇怪，好像有孩子在声音，在哭的声音，他就沿着那个哭的声音这样走，在洞里面，就这样，我是被那个农夫把他救起来了，要不然我可能那一天晚上就是在洞里面过夜。那老公我想说看一看，哎呦，你怎么会是在这里呢？我说对啊，我们就玩一玩就掉到这里面去啊。其实我是跳到那里面去。我的小时候的生活是这样，然后初中一毕业，我就想说不要待在家里，我就赶快考公务局就上来，就离开生活的公务。这个就是我小时候的生活。甘蔗也是脱离不了我们生活哦。你讲到那个甘蔗，我想到我舅舅，我妈咪说那种。小时候说他们那个小时候生活啊，
大部分原住民都一定是有农耕地嘛，对不对？然后以前那种晒干的那些稻草，或是不是甘蔗那个草，没有也是可以卖钱的。然后我舅舅就不知道怎么回事哈，他就放了一把火，把别人那个烧起来，有没有？然后再很用力的跑到山顶上，然后告诉他爸爸说：“哎，爸，你看那边有一把火，那边去烧了烧。”结果我阿公就觉得奇怪，怎么会有那边那么大把火呢？他就说：“哎呦，不知道是哪一户人家那么可惜，那个卖钱的，被烧起来。”就后来别人就找过来说：“你儿子放火烧了。”这样，我就被打个半死，你知道吗？对哦，以前那个很多东西哦。我们看那个农作物哦，就算是干的都算钱的。我又听我妈讲，那个他们小时候，还有掉过什么？你刚刚说那个坑洞有没有？他还掉过大便坑洞那种，我也觉得超好笑的。还有谁？这边声音很小声。因为这个麦哈，下次再叫麦好。好，我叫林丽妹，朱光富。我小时候就没有父亲了，5岁，那都是舅舅养我们，真的是要感谢他哈。那小时候舅舅，犁田的时候，我们就在外面捡瓜牛，或是青蛙用那个什么线哦，就这样子，就跟他们用刺的哦，就是这样子的生活，也会捡瓜牛。那小时候我印象很深，我们家没有电视，管理他。我们都是去隔壁看电视，那我们都是看那个什么包青天哦，哇，一直看到很晚啊。我妈妈找不到我们，后来回来的时候，每一个人都被打哦，这个印象很深刻。那我都是在教会长大，很就是谢谢主耶稣，让我平安。我妈妈就这样子把我抚养长大，讲的人好感动。我们到现在就是没有改教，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有成就。他76岁就走了。那小时候就是生长在基督化的家庭。那我的好朋友都是牧师嘛，我们都是在牧师的家里吃那个日本料理的东西的。有时候有日本的客人来啊，那个我们师母就会做，我们就说我来帮忙你，其实我要偷吃啊。在教会就一直抢着要印刷这个工作，这个都是相抢就是了，就是说我要做，我要印刷，我要发单张，就是从教会认识，就是有服侍的心理。还有就是有爱心，还有那个整个小时候，对啊，我们小时候真的很可怜，就是要谢谢舅舅养我们哦。还有什么？忘记了呢。还有我讲那个丰年祭，我很像62年就开始参加那个丰年祭。那我看到我们部落还有那个就是他们那个什么头目很有规矩，这样都有一层一层的那个阶级这样。那我那时候看到我就看到我的老公嘛，就刚退伍啊，他们那一届是第1届嘛，最后一个第6个，那他们就整个在退伍的那个当中，就是用卧倒的，从那个100公尺那边的卧到那个司令台啊，每一个人都是穿那个短裤，就是黑花人那种，全部这样只有一个裤子，卧倒到那个中间啊，我就看见他们就是很合作，不像现在的抗议，都很拼。上就是有一个阶级嘛，第1届到第6届，第6届就从第5届的一直很有那个程序。我只有想到这个，好，谢谢。可
稍微讲一下那个房子哈，那个你们煮东西到底是，因为那个年代到底有没有瓦斯的，应该是没有啊，稍微提一下，因为我也很想知道。来讲啊，对对对，我很想知道这一块。我们都是用木材，像我读高中啊，我4点就要煮饭，自己煮，对这个，他自己带菜啊，那4点多5点多就。我好像高1我就有那个公费嘛，我就买瓦斯炉了，那时候就有瓦斯炉。这是学校，自己煮啊，个人。大家好，我是汪夫人。我这边有一些我小时候的生活照。你找妹妹。我是照我的这些东西讲。好。其实我是生长在光复乡，这个是我爸爸妈妈他们受的日本教育。我记得我爸爸以前就是日本的那个什么，也是就是很像也是在医院里面工作。后来因为有了小孩以后，一定要有经济独立，所以，他的爸爸，我就是我的阿公，就叫他不要再做那个工作，就回来乡下，就回光复这样子。所以我是在光复生出来的。那我的兄弟姐妹有7个，5男2女，像我是排行老的中间这样子。那我爸爸是因为了生活，所以跑回来。就投靠阿公嘛，结果阿公他很偏心，就是因为我爸爸他们的兄弟姐妹都有在读书，都是受过日本教育。我大伯也是以前我们光复乡的那个，其他的都是要么就是警察，要么就是老师这样子，所以那一辈就剩下我爸爸要做农，所以我爸爸那时候。为了生活，还有离开故乡，跑到义乌，所以我的生活就在义乌。那时候非常的辛苦。我记得我爸爸，你看我们都是种农啊，你看我爸爸，我们很辛苦的一些工作，像在那边这些工作，我们从小都看过了，养蚕啊，以前那时候很流行。很流行养蚕，可以。喝水，这些就是小时候这些工作我都做过。真的都是。从小。商业，那个是结局。那个照片太迷人了。对。从小就这样子，就迁到义林之后，那个生活呢，我爸爸就开始很认真的种地瓜。那时候田很多嘛，就是种一些地瓜，又养猪。所以我最怕一看到猪，我有一种恐惧感，因为从小我爸爸养了3次猪就是我们小孩子呢，每天都要到田里去采地瓜叶，要养猪这样子。那我爸爸妈妈呢，就到外面打零工这样子。所以有一次，我跟我弟弟，大概我们小学2、3年级，我爸爸叫我们说，你们要乖乖的在家里哦，你们不要玩火这样。结果我跟我弟弟2个就在就是我们家隔壁那个猪舍，我们在煮地瓜的时候，可能我们的火太大，结果火冒出来了，就整个屋子就烧糊了。那个猪大概30多只嘛，只留了3只活的，它会跳出去嘛，那其他太胖，其他都烧死，就这样子。可是那时候心里，我跟我弟说，我们等着还有肉可以吃的，我们从来都没有肉吃，我们都是卖的，因为我爸爸要供养我们嘛，所以养了那么多猪。
当我们的学费，因为我兄弟全部都不放也在小学嘛，我的外号叫低锅布。低锅布，就是我们有猪公，然后我家的那个有思春期的时候呢，我就要开始弄那个母猪啊，就到我们的村庄那里，就这样交配啊，他交配很长的时间，后就这样。所以小学的时候，就是因为这样子的时候，我很气，改不了嘛。每看到说，哎，低锅布来呀、因为我左右年纪都是客家没有原住，所以我小时候我从来都没有参与过原住民的那个丰年祭啦什么的，就这样子。小时候就是这样子生活，就是非常辛苦。我每天就对，我大概小学6年级的时候，每天都对着我家那边的山头，我一定要离开这个故乡。我每天就对着那个，你知道吗？我想尽办法就跟我爸爸说：“爸爸，我6年级了，我一定要去考试，一定要考试。”我就这样讲。爸爸就说：“好啊，你有能力你就去考。”我爸爸那时候他希望我们小孩子每一个都有读书，这样子。刚好我们那时候是，我就去考了瑞穗国初中嘛，所以是第5届的，初中对。他们最后一届的，我们就很荣幸，就是我们班上有10几个录取有6个，所以我那时候就去读了初中。我家到学校要走3个小时。所以我每天早上7点就要到学校，我就走路。我每次就到学校，我每次都迟到。我们的校长呢，每天就在大门口那里，就拿个鞭，以前都会打学生，就那个鞭子。我还没有到达学校，我看到老师在那边，我就开始一直哭到校门口。老师说手伸出来，我们是被挨打的，一个学生。后来我就跟我爸说：“爸，我不想到学校了。我老师每天都要打我，我就这样讲。那有一次就是因为这样子的时候，我就逃学，你知道吗？我就跟几个同学，其实我那天我跟我爸爸说我要到学校，其实我那天没有到学校，就跟几个同学就到河边去玩水，就这样，就一整天还带着便当这样子。其实我在读书的过程呢，从小呢我就有一个计划，希望我能够离开这个故乡，也许会增进我们整个家的那种环境啊。像我哥哥他们很早就离开，那轮到我的时候，我也是会这样想，我也要离开。刚好有一年就是埔里基督教医院在招考护理学校，后来我就去报名。刚好那个时候我们报名的人很多了，大概20-30个，要去录取1个2个这样子，刚好庆幸我们录取，就这样子。大概民国53年就离开故乡，这样一个人走到那里都是一个人，为了生活，就这样子，终于离开故乡。我就讲到这里。我们要不要先休息个5分钟，上个厕所之类的？好，那我们先上个厕所休息一下。哎，要喝茶倒水就倒水好了。可以啊，没事。但是今天你像我家的牛，